如果你有使用固态硬碟，必开设定写入效能提升50%以上，我们来教大家怎么设定吧。在桌面上的本机按右键，然后管理，然后装置管理员，找到磁碟机，然后找你要开的固态硬碟，右键内容，然后找原则，把这个选项打勾，在装置上只用写入快局，再按确定就可以了。此设定开启后有没有差？我们来测试给大家看。上面是开启后的测速，下面是未开启的测速，是不是差很多呢？赶快去开启吧！